在家就不外乎就是宽松的 T 恤加上随便一件短裤。好，差不多完成了，再放个比例图，灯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，应该不用再讲我是了吧。今天呢想拍一集，就是我的头发都怎么整理的。哎，怎么契儿你的头发怎么都抓得那么好看，然后每一天都没有乱，其实在家就是这么乱。在家就不外乎就是宽松的 T 恤加上随便一件短裤。好，然后再一个眼镜。最近呢，我尝试了剪了新的发型，告别了以前的万年刘海、好立头、韩国龙海。这一次尝试了油头，虽然油头跟以前的抓法不太一样，不外乎头发就是要细心呵护、照顾，要有耐心。在抓发的时候要有耐心很重要。如果你一乱，就是你一抓抓一抓抓到一半啊，干怎么那么丑？然后你越弄就会越丑，或是你发蜡喷雾就是抹太多太黏，就导致你整个很烦。所以今天呢，就是我一个很不专业的一个教学。首先我要先讲一个概念，就是抓头发，很多市面上很多什么喷雾发、泥发蜡有的没的，那都随便。对我来说，抓头发就是就分两个步骤，就是吹。吹蓬，因为你很硬的话，你就很难去塑造它的造型，所以你必须要把它吹蓬。再来就是喷喷雾，为什么没有用发泥呢？姐，为什么没有用发泥？你怎么没有发蜡？不是都说用发蜡吗？就是发蜡、发泥，只是让你的头发可以一个最初步的一个造型，让你喷喷雾。对我来讲说，就是觉得我不需要这些步骤，因为我在边喷的时候就已经在慢慢的在塑造造型，在吹的时候已经有吹出一个形状来，所以就省去那个发蜡、发泥的钱，我就小资一族。废话不多说，现在呢位于企鹅家中的浴室，我就我家中嘛。抓头发之前呢，必须先换好你的衣服，就上衣就好。如果抓好头发呢，你要换了衣服，不就头发都乱掉，那我就很可惜。然后我等一下下午晚一点会去做运动，所以我就换了我的运动装。由于呢我不喜欢我的刘海头往上招会让我的整个脸变很长，所以我跟设计师提议说，哦，我必须要让我的油头会有点往下的那种感觉。就是不会全部往上，这样子会不太适合我，因为不可能脸型每个都好看嘛，那我这种人先从我的刘海开始吹起。旁边呢，这边中间都可以吹蓬，吹这边是因为要让这边的你的地基弄好。如果你不想要发蜡，你就吹老实一点，真的吹到你觉得很帅，你再喷，然后慢慢不要一直喷很多。然后呢，你吹头发同时呢，你可以这样打开来去吹你的地基。第二段，第三段吹旁边的地基，就让你的头发撑起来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初步了把我的头发已经弄到那个形状了。如果一般呢，你就是真的怕你的头发喷一喷，如果喷太多是怎样，会觉得很丑，你就可以用个发蜡，对不对？补一点就好，不要太多。如果之后大家都想学怎么发蜡的话，在底下留言。现在我已经吹好一个形状，喷的时候呢，你就是慢慢来，慢慢的雕塑，头发就是一个艺术。怕喷到你的额头或是皮肤之类的，你可以用手打。其实油头真的很简单，跟好立头比起来的话，好立头也蛮麻烦，因为走在路上就哇风好大，就可以边看镜子，然后边调，你就可以慢慢的雕塑。然后后面呢，你可以用手这样子插起来，往上面吹，一点点就好，不要太多，再鼓起来，我再弄一下。虽然我个人看不到，其实就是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啊。如果油头的话，就这样子把它拉过来，就顺顺的就好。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？油头最主要就是刘海嘛，因为要让它立起来，不然会坠机。那你这边可以多喷一点，最后面的时候可以喷多一点。做事没有每个人一开始全部都会，所以多练习好吗？我的鼻子好。再来就是呢，这一块因为我这有一个炫嘛，还有中间有一个炫，这边呢就是你就把这一块凸起来的地方就把它压一下，喷压一下，有没有？那就完整了。油头真的是蛮方便，因为走在路上也不用怕什么的风之类的。然后这边呢有点汗毛，你就可以看你要不要补起来，有没有汗毛？有没有汗毛？
阅读起来，没办法，就锁定一下。你可以看你的出门的时间，像我都很晚回家，所以我就会多喷一点。因为定型是喷表面嘛，你不用去喷你的很头皮。还有在你觉得如果这样一直吹，掀开来，然后往里面喷，就是一点点就好，不要太里面，然后就是一个层次。然后还有这边后面的话，你可以自己摸一下。就这样子，用你的手，把你的手当梳子插下去，然后拉开，然后就是看你自己个人。好，差不多完成了。再放个比对图，跟有的些人喜欢，有些人不喜欢。有一种哈味。好，我们不是装好了吗？发型，因为定型应该不能，你可以用一点小热红衣就好了。哎，怎么那么红？够热吗？哦，吓死我！这样慢慢的追他，让他适应一下这个力量。你可以慢慢的吹，让那个热去融它，怎么那么烂？这样子呢，你会让你的发型可以在外面更持久，更不怕风。好，现在吹风机就是跟我作对啊，好不？我喜欢我的影片的就帮我按喜欢，不喜欢就按不喜欢。可以的话就帮我分享给你的朋友们，让他们知道头发多重要。头发真的是我觉得男人中的宝藏，你们都有在认真看，然后呢，我都会你们的批评或是什么称赞，我都会记在我的心里面，就是我进步的动力。拜拜，看一下有没有。好，现在骗我啊，拜拜。